日前，美国地平线航空公司29岁的地勤人员理查德·罗素从西雅图塔科马国际机场偷走一架76座的空飞机自杀，驾驶飞机飞行75分钟，最终坠毁在一个偏远的岛屿上。据美国联邦调查局交通安全专家称，该事件表明，在当前全球各大机场加强安检措施的情况下，劫机威胁主要来自机场和航空公司内部。理查德·罗素是从西雅图塔科马国际机场的维修区域偷走这架飞机的，这个区域外人是无法进入的。过去，商业航班的安全主要通过机场严格的安检来保障，现在人们发现，来自机场和航空公司内部人员的威胁多年来一直被忽视了，而且这项安检的难度更大。据地平线航空公司称，理查德·罗素先前一直开开心心的，毫无异常表现，他的妻子称他情绪一直正常，是个好丈夫。美国联邦调查局专家称，理查德·罗素并无飞行驾照，但竟然把飞机开上了天。目前尚不清楚他是如何学习飞行的。据专家估计，他可能是电脑飞行模拟器上自学成才的。幸好他到机只是自杀，并且坠毁在一座偏远小岛上，没有伤及他人。如果他驾机撞击城市高楼，或坠毁在人口密集区域，那后果不堪设想。理查德·罗素已在地平线航空公司工作3年半，拥有接近飞机的权限，负责引导飞机进场离场，为飞机除冰，并处理乘客行李。从他驾驶飞机在空中与地面人员的对话中可以看出，他事先也没有自杀的意图，他害怕降落后会被拘捕，被判终身监禁，让家人和朋友失望，才做出了极端行为。那么，起初他偷走飞机又是为什么？难道只是练练手吗？机场和航空公司要防范这样的内部威胁，难度不是一般大啊。责任编辑